原标题，古人的悲伤，却一字一句写进了后世每一个人心中的惆怅。悲伤是理解世界的门径，是理解哲学需要的天赋。悲伤是一种另类的才能，悲伤也许会伤身体，但悲伤也能让我们抒发出意想不到的情感，放在不同艺术形态中成为精品。古人也会悲伤，最厉害的也许就是悲伤的诗人吧。以下古人抒发的情感，您最喜欢哪一句？一，寂寞重门掩，无人问所思，更为秋雁。二，出师未捷身先死，常使英雄泪满襟，杜甫蜀相。三，杏花疏影里，吹笛到天明，陈与义临江仙。四，巧立是巧人不识，一星如月看多时，黄景仁鬼似除夕有成。五，百年歌自古，未见有知音，杜甫南征。六，花无人待，酒无人劝，醉也无人管，皇宫少卿欲挽。七，谁念客深青四叶，千里飘零，瞪眼浪淘沙，疏雨洗天青。八，我金金变混颠倒，为梦闲人不梦君，远卷愁乐天平梦微之。九，铅华为了君还在，我自从天起活埋，亡夫之这孤天。十，永历江湖悲白发，欲回天地入片冢，李商隐安定城楼。十一，写至请英风万户，径须卖剑愁黄毒，心系及满江红。十二，恨此中风无本无家，今为客，心系及满江红。十三，昨夜西风凋碧树，独上高楼，望尽天涯路，雁书蝴蝶花。十四，而今渐行渐远，渐觉虽悔难追，留永驻马听。十五，一朝春尽红颜老，花落人亡两不知，曹雪芹葬花吟。十六，鸟画里层云，千山暮雪，知影向谁去，元好问摸鱼儿。十七，可怜无顶河边骨，犹是春闺梦里人，陈桃陇西行。十八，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征人尽望乡，李益夜上受降城门底。十九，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，千里孤坟，无处话凄凉。纵使相逢应不识，尘满面，鬓如霜，一来幽梦忽还乡，小轩窗，正梳妆，相顾无言，唯有泪千行，料得年年肠断处，明月夜，短松冈。苏轼《江城子》。二十，无言独上西楼，月如钩，寂寞梧桐，深院锁清秋，李煜《相见欢》。二十一，自中萧城转侧，忍听湘弦重里，纳兰性德金缕曲。二十二，早知如此绊人心，何如当初莫相识。李白《秋风词》评论区告诉小编您最欣赏的诗句吧，扫下图二维码即可读白话史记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